本着贡献所学回馈乡里的精神，台北大学中区校友服务队大学生来到侨光国小举办迪士尼娱乐营，透过多元化的内容及动手实作，希望增强学生学习动机，培养自主学习能力，同时也落实学生社会回馈及关怀偏乡教育的精神。课程内容呢，主要是有表艺、科学跟美劳，然后我们的表艺跟科学活动是就是想要让他们就是让他们自己动手做一些实验，因为可能在平常学校可能实验比较少，所以我们想说就利用一些这些娱乐营，然后让小朋友就是有机会可以动手做，然后像美劳的时候他们就可以自己动手剪，然后做出自己可以自己做出自己想要的一些，比如说他们这次做的是响板，那他们可以自己美化自己的作品这样。欢乐的学习气氛，启发学童观察力及创造力，活动中体现做中学的理念，带领小朋友感受实作带来的乐趣，增加学习的动机，并从游戏中给小朋友们学习的机会，学习团队，学习参与，也学习知识。许多科学，例如静电，可以让气球和纸片连起来，我觉得很好玩。塑胶小苏打粉可以让气球变大。一早会先玩的小游戏，然后再来是跳早操，然后后面还会有更丰富的活动，也会让我们学到更多丰富的知识。校长侯敬南表示，在寒假期间娱乐营的举办，能够让学生学习到许多课堂上没有的知识，并且获得更完善的照顾，让家长安心工作。那小朋友在寒假期间，因为有些家长需要工作比较忙碌，那小朋友到学校来参与这个活动，可以学习到很多的科学知识，还有美劳方面的记忆，比较没有那么多时间来进行。那台北大学他们办的这个营队，他们给小朋友分组，那有更多的时间给他们慢慢的来学习跟思考，这对小朋友的学习成长是很有帮助的。为期两天的娱乐营，以互动及动手做的方式，让学生在一连串的活动中得到快乐的学习经验，以及教导学生认识自己的家乡，进而培养对家乡的认同感。记者洪义伦、草屯采访报道。